6月27号，网上曝光了一组《爵迹二》的路透照。定睛一看，这不是 TFBOYS 王俊凯吗？《爵迹一》中，王源在预告片中惊艳亮相，就得到了一致好评。这次王俊凯的加盟，又为《爵迹》系列片注入了新鲜力量。在曝光的路透照中，一众主演们穿着 CG 特效衣，王俊凯和王源站在镜头前面，一边吃着蛋糕，好像一边在讨论着什么。姥姥觉得应该是说，我可不想吃多了变胖。爵迹一众主演们也是难得聚齐，范冰冰、郭敬明、林允都在这张照片中，当然了，还有吴亦凡。快看这张边吃边走的凡凡，看起来今天心情也是不错的啦。尽管前段时间风波不断，但调整心态，认真拍好戏比什么都重要。据悉，爵迹定档9月30号，爵迹二也进入了拍摄周期，这次王俊凯参演一定会让电影更加好看的啦。马格拉新闻，有王俊凯和王源的爵迹二，姥姥也是非常期待呢。报道。